好，大家好，那欢迎来到兰姐财经。今天我们又见面了。那最近呢，我们又更新我的视频，因为一直在花时间在研究 IOL。今天呢，我很高兴我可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我的研究成果。今天呢，我们就一起来聊聊这特别好用的金融工具，它叫 Index Universal Life。那它是非常的好用，因为它有4个特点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它有安全性；第二个呢，它有流动性；第三个呢，收益很不错；第四个呢，还免税。那您呢，一定要知道这个产品，要把它好好的利用起来。那我们会分几期视频来讲这个 IOL，那要从各个角度来去深入的做一个剖析。那有人会问了，说 YouTube 上呢，好像有很多的人在讲 IOL，那你讲的会跟他们有什么不同呢？那我这是兰姐财经，那我讲的东西呢，都是经过我本人实证过的，那既真实呢又专业，我相信您听到最后一定会有一个不一样的收获。那一提到寿险呢，大家第一个反应就是保障。有人说我还很年轻啊，不需要买人寿保险。那有人说我已经买了简单的人寿保险，我不需要有更多的人寿保额。那还有人说，那我虽然没有买人寿保险，但是我积累的钱也足够多。那如果去世了呢，家人呢也有钱花，那所以我也不需要保险。今天呢，我们不谈人寿保险，我来谈资产配置、资产保值和增值。现在的寿险的发展变化呢，已经远远超过了单纯的保障。就像我们现在用的手机呢，刚开始的时候呢，只有通话功能，那后来不断演进，那有了上网的功能，能读邮件，那再后来呢，还有照相功能。那现在呢，我们的手机上有各种各样的 app，我们可以通过手机来购物，还可以去社交。那 IOL 也是一样，它不断的去演进。现在的 IOL 呢，已经成为一个资产保值增值的一种工具。那有人呢喜欢冒险，那就去投资股票；那有人不喜欢风险，那就把钱存在银行去做定期存款。那还有第三种人呢，就是不喜欢太多的风险，但是呢想要高一点的收益，那这样的人就可以考虑 IOL。我们先聊一下 IOL 它的历史。人寿保险在美国出现呢，是在1706年，那它不断的演进，到了1980年的时候，E.F. Hutton 发明了 Universal Life。那 E.F. Hutton 呢是当时美国第2大的证券交易公司。那在美国1970年到1980年代，E.F. Hutton 呢有一个电视广告很有名，它叫 When E.F. Hutton Talks, People Listen， 足以证明它在当时的影响力。那之后一些并购的操作呢，E.F. Hutton 成为花旗和摩根斯丹利财务集团的一个部分。那这个产品呢，就是在寿险的框架下由 E.F. Hutton 设计的。那他设计的这个产品呢，是又保本，它的收益又和股市挂钩，而且还省税。如果不在人寿保险的名目下，那美国的税务局它肯定是不会同意免税。所以说 IOL 呢，就可以给你一个特别好的工具。那什么是 IOL 呢？简单来说，就是一种既能够提供寿险保证，又能让你的钱增值的保险产品。那有人说我不需要寿险，我不在意自己去世了是否要给后代留钱。如果你不需要寿险的保障，可以给你设计一个最佳的一个方案，让你符合这个 IOL 保险产品的最低要求，同时呢，让你大部分的钱都放在现金价值里增长，那享受它的好处。那么 IOL 到底怎么运作的呢？就是每年您交的保费呢，分成2部分，一部分用来支付寿险保证，另一部分呢进入您的现金价值账户。这个账户的增值呢是跟某个股票的指数，比如说 S&P 500挂钩。这里呢有一个关键点，就是您的现金账户并不会直接买股票，而是跟股市指数挂钩。那这样呢，您可以既享受股市上涨的好处，又不会因为股市下跌而亏钱。比如说股市涨了，那您的现金价值也会跟着涨。但是如果股市跌了，那您的账户有最低
利率的保证不会跌到零以下，这样呢就达到了保本锁利。那我们来看这张图，我们看一下保本锁利的好处。假设你有20万美元，一个呢放在 IOL 上，另外一个呢放到股票市场上去做投资。那第一年呢市场涨了10%，那么 IOL 呢和股票投资的价值都涨到了11万。第二年呢，股市下跌了10%，那 IOL 的价值呢还保持11万不变，而股票投资的价值呢就会跌到9.9万。那第三年呢，股市又涨了10%，那 IOL 呢涨到了12.1万，那股票投资涨到了10.8万。以此类推呢，我们就是假设股市涨一年跌一年，第一年涨10%，下一年跌10%，这样子如此起起伏伏，到了第10年的时候呢，IOL 的价值呢是16.1万，而股票投资的价值是9.5万。IOL 呢在这10年涨了69%，而股票投资呢则亏了4.9%，这就是保本锁利的力量。那么我们再总结一下 IOL 有什么优点呢？第一个呢就是保值。那首先呢，您的钱会增值，但是呢又有最低利率的保障，不会亏本，很安全。这意味着呢，在市场表现不佳的时候，您的本金也是很安全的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具有流动性。那您可以把保单的现金价值拿出来用，比如说买房，或者是作为孩子的教育基金，而把这个钱拿出来用呢，并不会影响您的保单价值的增长。那第三呢，有人会问了，那您说增值，那么这个增值得有多高呢？按着历史回报，如果是好的 IOL 的产品，它的回报率可以达到7%和10%，这是年回报。那考虑到免税呢，这个回报是非常的高了。那第四个好处呢，就是免税，保单内的价值的增长呢是免税的，这意味着呢，您不用为收益来缴纳资本利得税，这在长期投资是一个非常大的优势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一起聊了 IOL 的基本概念、它的历史还有特点。如果呢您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用呢，请点赞订阅。那我们之后还会有更精彩的内容。那我是兰，我提供1对1的财务规划，既专业又认真负责，把客户的利益放在第一位。那您在这里可以看到我的简介，扫码就可以找到我。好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好，再见。